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0月18日，诗篇74篇16到17节内讲：日是属你，暝时也属你。光甲日头是你所庇办的，地上一切的界限是你所设立。夏天甲冬天是你所定着。三个来祈祷，设立甲定着一切的天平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生命的源头，你是活命的主宰，主啊，你是享受稳定甲福气的根源。你是施恩甲怜悯的真话上帝，主啊，天地万物拢是你所造，日月星辰拢是你所成，主啊，你予四季照时，你予万行事照期。主啊，因为阮也是你的。主啊，阮要谦卑顺服你的旨意。我的活命拢在伫你，主啊，因为你是属你，暝时也属你，光甲日头是你所庇办的，地上一切的界限是你所设立，夏天甲冬天是你所定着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稣听你，所